今天教给您一款变废为宝的好方法，就是橘子。橘子一身都是宝，橘皮、橘络和橘核都是很好的中药。首先说橘皮，它是一款非常好的止咳祛痰药。橘皮剥下来，用暖气烤干，或用脚火在锅上焙干，泡水代茶饮，用于普通型的咳嗽痰多。橘核呢，焙干或者是烤干，喝的时候要砸碎，开水冲泡即可。它是一款很好的软化痰液的药，能够有助于痰液的排出，特别适合于气力不足、痰液难以咳出的人。橘络就是橘子瓣外边那一层网状的细丝状的东西，直接剥开，拿开水浸泡或者焙干以后备用。喝的时候就是开水代茶饮即可，去除肺深部特别难咳出的那个痰。张基这里点赞哦。